兄弟们，我的路上提车了，我现在就在我自己的车里啊，给大家录这个视频。其实呢，这车是赶在4月30号提的，5·1呢咱们正好用。这个车啊是在北京的秦河别克 4S 店提的，店总呢给我们办了很隆重的一个交车仪式，我们全家啊都非常的开心。路上呢现在是有3款车，大家都知道，有这个入门版的是24.99000，中配呢是26.99000，然后顶配呢尊享版是28.99000。因为我下定的早，所以享受到了这个膨胀礼的权益，1000抵5000，那就相当于便宜了4000块钱。然后这车呢还有最高6000的一个置换补贴。路上呢是一个插混的 MPV， 它新能源车，所以呢咱们是减免了购置税，算一下大概省了2万4。保险呢我是上了6000多，所以这个路上的顶配的落地价呀就是29万多。那么另外2款呢，大家也很容易就能算出来了。其实在这个基础上呢，大家还是能享受到国补、地补还有置换补贴，所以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和当地政策了。我这个车呢是在北京买的，因为是有国补和长补的，加到一起呢有2万块钱左右。但因为这些申请呢肯定是过几个月才能返还回来的，而且这一次呢我还享受到了这个路上的金融礼，就是首付50%，剩下的呢是2年24期的零利息的贷款，还有免费送的这个充电桩。充电桩呢我现在正在联系，还没装上。那么升舱礼呢送了这个头枕啊，大家能看见，还有羊毛地毯、声控尾门，都是很实用的东西。这个羊毛地毯啊特别要说一下，质感是非常好，就是有点舍不得踩呀。那么现在其实5月份的一个新政策啊，就是膨胀礼啊，现在变成了1000抵3000，那么也不送头枕和声控尾门了。其他的权益呢，我看还行啊，没怎么变。那么接下来说是为什么要买这个路上买这 MPV 呢？其实我们家呢是有2个孩子，一般出行呢就是2大2小了。孩子的姥姥姥爷老两口呢，还有这个小姨姨的一家3口啊，其实都住在我们一个小区，所以我们每周基本都有这种多人出行的需求。以前呢是2个轿车，所以呢像4大2小啊、4大3小的时候呢，出行我们就开2台车。那现在呢就一个路上就搞定了。对了，其实开2台车还有个问题，你就得需要俩司机呀，对不对？那么像路上这个5.2米的大空间啊，其实就是完全能满足我们家的需要了。而且咱们说城市用电啊，大部分的时间每公里的成本不到1毛钱，所以这个使用成本对我们来说是很轻松的。那么即使像塞纳呀、艾力绅这样的混动 MPV， 每公里呢也要接近5毛钱，对不对？那么如果1年的话，和塞纳比，路上就能省下好几千，那要和纯油的比，省的就太多了。所以这个使用成本一下来，就坚定了我要买这个大型 MPV 的这样一个决心。那你想想，如果1年跑2万公里，咱们这个使用费用，对不对？简直就是太香了。那你像自驾游、寒暑假，咱们这个多孩家庭肯定会带孩子出去旅游的。那么这个路上呢，因为它是一个插混嘛，就不用担心充电的事儿了。它1420公里的综合续航，你说这个厉不厉害？而且在海南，我实际跑出了1470公里。最重要一点啊，这车还能外放电，咱们要出去这个野营啊，那这款车它还可以满足咱们外放电的这个需求。所以综合以上呢，我是觉得这个路上目前的这个价格还是不错的。我知道呢，很多朋友其实喜欢塞纳、格瑞维亚。那么其实这2款车呢，你再还要算上一个购置税，加到一起呢，我觉得没有太大的竞争优势。而日常使用的话，咱们路上可以用电，那么那俩车呢，你还是要用油。那么前2天啊，路上公布了一下2周之后的整个的大订单，已经突破了1万台，应该说是目前在这个级别啊非常非常畅销的一款车了。那我觉得是因为大家对这款车还是心里很认可的。其实过去 G18 大家都觉得这个车舒适性啊、底盘啊、高速性能啊都很强，唯独呢就是用车成本有点高，毕竟车大嘛，油耗相对来讲要高一些。那么路上了这个插电混动，一下子就把 G18 过去的这个最大的短板补上来了。你说有了这么低的一个使用成本，咱们家里买完之后，那你用起来一点压力都没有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订单量上来，我觉得也是看出来大家对这款车非常非常的认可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会持续跟大家分享我们家这台路上的用车的视频。你有什么想知道的，就可以在留言区给我留言评论，我呢会积极的回复大家。